民聚焦点要带您看到天后张惠妹第七场的演唱会，晚间请来天王级的嘉宾周杰伦，两个人在台上大唱摇滚曲风的黑吃黑，天王还改编歌词互亏，两个人玩得非常开心。王力宏站在那边，哈利哈利请你那边，改编歌词拿王力宏还有哈林开玩笑，但下一秒却被阿妹反将一军。周杰伦，不好意思，我可以叫你全名吗？你跟我一都超嗨的。那我如果这样会惊吗？是不是？我就说周杰伦人很好，不信的话，我们一万个人叫他全名，看他会怎么样。一二三，哇，你看是不是？他开心。张惠妹遇上周杰伦，天后 PK 天王，就连阿妹的家人也一起上台献唱，让星期六的小巨蛋嗨翻了。